弟兄们，这个玩意儿就是纯的智商税。那咱们还真听错了，我用我的亲身经历来告诉你们，我上一台车是一台燃油车，就是因为没有装这个小东西啊，导致我把整个座椅和地毯全部都拆掉了。为什么会拆掉啊？你像我们每个车型的话，座椅下面它都是有2个这种空调出风口的，当然有很多车友们还不知道啊。然后它这个筒洞是很大的，就比如说我们脚下的这些石子儿，如果说我们后排坐的乘客，他直接用脚这样去踢啊，那它直接会掉进我们这个里面。那就好了，我们一开空调的话，就会在里面产生一些哗啦哗啦的异响啊。处理起来的话，那简直不要太麻烦了。麻烦的倒还不要紧啊，主要是的话，它会让我们的钱包最少少4位数。你想一下，把整个座椅和地毯全拆掉，我们去修理厂的话，它没有个1000块钱根本就出不来。所以说这个小东西啊，家里特别有小朋友的，后排经常坐人的这个东西啊，后面有胶，直接我们给它撕掉。你像我这样的话，直接给它装上去。哎，这样不就好了吗，兄弟们？所以说咱们这个钱，咱还真就不能省。有了这个东西以后啊，你像这个石子啊，你随便去踢，它全会被挡在外面啊。所以这个小问题，刚提车的车友们啊，一定要注意了啊。